哎，Siri，把工作室的灯打开。欢迎收看本期的《采风摄影生活杂志》。欢迎收看《采风摄影杂志》。欢迎收看本期的《采风摄影生活杂志》。欢迎收看《采风摄影杂志》。欢迎收看《采风摄影杂志》。欢迎收看《采风摄影杂志》。欢迎收看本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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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采风摄影杂志》。欢迎收看《采风摄影生活杂志》，我是大马猫本，我是木易小月。AG3 在索尼的市场上出现了点，现在已经上了这个复古的列车了，然后等差不多10分钟不到的时候，可以放在我们旗下可以打大，买最贵的效果，买最便宜的酒店，你要把更多的精力放在曝光、色彩、对焦和后置这方面。我现在所处的位置是非洲的肯尼亚安博塞利国家公园，我们在这里做一期专门的野生动物摄影 workshop。 做的最大的努力就是把郊外的景做的柔和自然。2018年是非同寻常的一年，采风摄影生活频道今年4月份在 YouTube 频道开播，我们掰指头一算，长长短短、大大小小，已经拍了40多期节目。我们的观众订阅量在增加，我们拍摄节目的经验也在增加。回首2018年，那有哪些新的技术和产品设备影响了我们？那展望2019年，有哪些我们期待的新的设备和技术要出现？对我们 Vlogger 有什么机遇和挑战？今天呢，我们就想跟大家聊聊视频制作者昨天、今天和明天。我想先说说我们这个频道是怎么建起来的。在这里边呢，就不得不说到一个人，一个比大毛毛本、比木易小月更重要的一个人，就是我们的摄像后期小哥。我们在认识的时候是今年年初，我在墨尔本动物园做我的野生动物摄影 workshop， 然后摄影小哥就说啊，我给你拍条视频吧。然后等把这个视频拍完一看，哎，我们俩觉得这事儿还挺好玩的，所以说干就干，我们俩就这样凭着一腔的热情还有无处发泄的这个拍摄的技术，愣是把这个频道给撑了起来。刚开始的时候不是很顺利，我们其实一度都想放弃了，直到我们第一个稍微成功一点的片子，就是索尼 A73 的开箱视频放出去之后，大概一个星期的时间，我们的浏览量就过了万，而且大家好评非常多，所以呢，这样让我们看到了一些希望。现在回首再看我们每期节目，肯定多多少少还有这样那样的问题，我们也是在慢慢的进行改进。其实所有的观众网友给我们发来的意见和建议，我们都在仔细的看，然后我们也记下来啊，留点时间让我们慢慢改。其实我跟我们制作这个团队跟在座的观众是一样的，在制作的时候也会有这样那样的问题，所以呢，我们的解决方案就是上 YouTube 上扒这个答案。所以呢，在这边从各位前辈还有同行里边也学到了不少东西，比如像影视飓风的这个视频知识，比如像那个视频大排档的特里的后期制作，还有包括泰斯威的轻松愉快这种风格，我们也是偷偷学了不少那个技艺。然后在这边还得谢谢大家。说正事啊，说正事，那拍摄视频跟拍摄照片不一样，然后它有几大环节和流程，摄、录、编、显、播这几个环节里边每个都很重要，每个环节都不能马虎。那我们在拍摄视频的时候，这一年拍摄下来，我们也算是轻车熟路了，而且我们已经体会到这个技术和设备的进步所带来的方便和便捷。那我们今天就想跟大家聊一聊摄录编显播这5个环节里边今年对我们影响最大的一些器材上的这个想法，还有我们想再预期一下2019年这个器材的趋势会是什么样。摄也就是摄像摄制，在相机来说，今年是相机全面小型化的一年，而且所有的全画幅无反相机基本上是全部加入了这场竞争的比赛，
所有你能想到能做全画幅的这个厂商都开始做全画幅的无反。那今年我是把自己的 5D3 卖掉了，没有转向 5D4， 而是转向了 Sony， 也结束了我使用佳能20年的这个历史。可以说这件事是对我影响今年最大的一件事。那转系统换门原因很简单，就是哪个机器适合我用，哪个机器更稳定，那我就用哪个。如果作为拍摄照片和拍摄视频来讲，我觉得索尼的 A73 对我来说是最好的一个选择。那另外一个很大的改变呢，就是中间级别的相机现在都不用了。以前我们在使用单反出门的时候，我自己还会带了一个备用的小的口袋机型，比如像Olympus 的 OMD， 或者是说 Olympus 的 TG4 这种机器。那今年呢，因为这个便携的设备，比如像 GoPro 和 iPhone， 他们的画质完全可以达到我的一个需求，所以呢基本上这个 iPhone 和 GoPro 就替代了一个中间级层这个机器。摄录录时值录制和记录，拍摄视频跟照片不一样，照片你看的是锐度，然后画质好不好看锐度就可以了，但是视频画质好是一方面，另外重要一点就是记录格式直接影响到你是不是能够剪出自己想要的视频。比如说你拍摄视频能不能够带这个升格，比如像你拍摄的时候能不能有这种完美的 log 方案简化你的制作的流程。那我觉得今年一个大的趋势就是 4K60P 和 HLG 这个两个很大的一个趋势。太多的技术细节呢我不想细讲，不想展开，但是简化来讲呢，就是 4K60P 在高画质的同时让你得到这种升格的电影感。但是呢因为咱们现在很多人的视频都是在手机上观看的，而且我们这个大图号的网络非常的慢，所以我们现在制作的视频还是高清的格式。所以 4K60P 对我们来说是属于我可以不用但是你不能没有。那相对来讲呢 HLG 就更重要一些了，因为 HLG 它是一种拍摄视频的高宽容度的解决方案，而且在解决你宽容度的问题的同时不会让画面看起来灰蒙蒙的。这个对于我们这种高速的流程快速低成本的制作，而且对画面有一定要求的这个制作就非常重要，因为我们用很简化的方法就可以拍出颜色很好的这个视频，而且呢有些着急的画面我甚至直接拍直接出就可以了。所以 HLG 你一定要注意，对我来说没有 HLG 的机器宁可不买。摄录编是编辑，相机方面呢去年整个灭门了佳能，那电脑呢灭门了 PC， 全面苹果化。我们选择苹果的原因很简单，我们之前在2018十大红榜的时候已经说了，就是两个字，效率和稳定，两个词儿。我觉得展望2019在移动设备上进行编辑的时机我觉得应该差不多了。现在新出的 iPad 处理速度非常快，你看出去拍片子，在路上直接把素材导到 iPad 上进行快剪，这个旅行还没结束你的片子剪的已经差不多了。那如果要是解决了数据传输和备份这两大门槛，我觉得这个愿望很快就可以实现。显就是显示，因为我们的节目不是说在电影院里是播放的，所以呢显示的环节并不是特别重要，这先忽略掉了。播就是播出，网络节目的播出这事儿我必须要跟大家聊一聊。因为我们是在墨尔本，所以我们节目最早播出是在 YouTube 频道。然后呢过了一段时间，我这老大爷更新一下知识，然后申请了一个 B 站的账号。现在看起来当时申请 B 站账号花那3小时答题真是没白干。YouTube 不用说了，全球第一大的视频网站，海外用户访问速度非常快。在国内选择 B 站是因为看了一下 B 站的环境跟我们做这种科技摄影类的节目卖相比较相合，所以就是选择了 B 站。我们在投放的时候 YouTube 也好 B 站也好我们都是同时投放并没有偏向于哪个平台。但是长时间这几个月使用下来以后，发现 YouTube 和 B 站对于 Vlog 的态度让我们不吐不快。先说这 YouTube，
不知道是不是巧合啊，在我们申请了 YouTube 广告投放合作以后，我们的粉丝数就大概全停在了22000，每天不断增加的粉丝在不断被清除，甚至出现过这种情况，就是一条热播的节目播出以后，我们粉丝数不但没有增加，反而大幅度减少。而且另外一个问题就是前台和后台的数据严重不符，比如像我们一条那个视频，我们在后台看到的数据是顶是578条，踩是2条，很好的结果，但是到了前台显示一看，68条顶2个踩，这明明就是 liar 嘛，对不对？我觉得 YouTube 它是打着清理僵尸账号的这个旗号，但实际做的事儿就是在打压专心制作节目的海外的中小 UP 主，我觉得这个真是违反了公平、公开、平等和诚信的这个原则，让我们非常非常的不爽。今天的版权的问题也是让我们非常的，就不是头疼了，是愤怒，你知道吗？我们之前自己花钱买的音乐放在我们节目里边，最后 YouTube 告诉我违规使用，让我们撤下来，这就让我们觉得特别的匪夷所思，而且我们还不敢去申诉，因为 YouTube 里边有一条就是说，如果他判定你违规申诉，他就有权封闭你的账号，这个就非常的冤枉。但还有一个，我们为什么不敢申诉，是因为判定违规申诉的原则规定也是他们自己来制定的，所以说你这边一边是运动员，一边又是当裁判，你这让人怎么玩？相对于 YouTube， 国内的 B 站平台就人性化太多了。B 站的工作人员时不时跟我们这边还有互动，其实有一些不是人家分内的事情，他们也会帮助我们来做，而且我们拍的好的节目还时不时被推荐，这就让我们在制作的过程非常的开心，我觉得也让制作者有心气儿去在你这频道上制作好的东西。哎，说到这儿啊，我们的节目没有在除 YouTube 和 B 站以外的任何平台上进行投放，也没有授权过任何人在其他的平台上进行播放，如果您要是看到了这个节目，那实属是盗版。不管怎么说，2018年是充实的，是紧张的，但是更多的是快乐的，我们也收获了很多的自己的制作的产品所带来的这种兴奋和高兴，然后呢也收获了很多的这个订阅者和粉丝。在2019年我们会继续啊，在这里边呢我也要更多的感谢到我们这一年制作下来在幕后的工作人员，摄像后期的小哥，我们的字幕君和助理。2019年我们采风摄影生活杂志继续努力给大家带来更好的节目，请继续关注我们，感谢收看本期的采风摄影杂志，我是大萌萌们，咱们下期再见。说那个拍鸟得用什么器材啊？拍鸟必须得是单反啊 ，EDX Mark II 旗舰单反，2000万像素，三防机身。我这是松下的旗舰微单，也是三防机身，2000万像素。佳能白炮红圈，顶级画质。莱卡，我这镜头是莱卡的，100到400，然后等效等于是200到800，也是800。每秒14张连拍，咔咔咔，老带劲了。61点对焦，我这是225个对焦点啊，每秒20张的连拍速度。我全画幅啊，我这全画幅，我这 LCD 是能翻转的，你看这拍特方便。哎，全画幅，全画幅。还有那个 4K 的摄像，还有 4K 的摄像。全画幅必须得是全画幅。
旗舰单反，干这大活必须得是单反。